高雄一名69岁李姓男子和妻子以及5位山友到台东秘境立松温泉要泡汤，在返回途中呢，突然胸闷倒地休克，警消获报前往救援，不过经过抢救还是宣告无效，由救护人员合力把遗体用帆布包裹拖拉下山，而死因则有待检警相验。这里有一个斜坡，非常陡。警消重案人员一行8人冒着雨在暗夜的山林小径中合力将遗体运送到台二十线164公里处，也就是立松温泉入口处。短短500公尺的救援路程却花费将近6个小时，就是因为山路不好走，必须经过90度的陡坡山谷，也使得这处秘境意外频传。年约70岁来自高雄的李姓男子和老婆以及5名山友到台东立松温泉泡汤，2点左右回程时，男子突然感到胸闷、呼吸困难，倒地后呈现休克状态。警消重案人员在3点半抵达，接手 CPR 急救，但仍回天乏术，男子已经失去生命迹象。李姓男子经急救后无效，目前由检警进行相验，以厘清死亡原因。冬季野溪温泉热门，吸引各地游客前来泡汤。光是今年1到3月低温期间，立松温泉就涌入10000多人次。但山难事件同样不少，截至今年为止就有6件，只能再次呼吁民众，野溪泡汤、登山行程难度高，建议背头装备跟团前行，别让自己陷入美丽的危险之中。记者肖佳慧海端向报道。